萧炎的声音很大，落在了天河魔君的耳中。不过在萧炎说出此话的时候，他马上就后悔了。一个斗宗强者的临死犯，姐妹抱歉，非同小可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萧炎说这话的意思真的不是他本意，只是有时候陷入到了尊上和本我的纠结当中，萧炎就无法控制自己内心复杂的情绪。他不想做什么尊上，因为没有前世的记忆，所以萧炎没有苏醒前世。他就是他，不是尊上，也不是顾众生，他的名字叫萧炎。可世人却以尊上相称，给予了萧炎太多太多的压力，以及那些本不该属于他的情愫。年轻人，我明白了，您接下我的传承吧。天河魔君在犹豫须臾后，终是缓缓点头，那微弱了许多的语气可以听得出他此时内心中感到的落寞。萧炎沉吟，自己竟然没能控制住情绪，心中也是无比懊悔。可现在说再多话也没有意义了。萧炎微微点头，盘坐了下来。旋即天河魔君身形消散，化作了雾气，瞬息将萧炎笼罩其中。不来了。吾之传承以魔气为引，赐你魔气凝聚为心，若你能领悟吾之魔，且一切斗技皆可以魔气强化之，令你可越战越勇，即便战尽一切，我心会给你最后再战一次的勇气。天河魔尊的声音便是在脑海之中响起，与此同时，前所未有的魔气如醍醐灌顶般疯狂地涌入萧炎的肉身。再试试这，萧炎体内化作紫色的魔丹开始疯狂旋转，那女王陛下，魔气源源不断地涌入了魔丹当中。紫色的魔丹随着元气的涌入，颜色再度出现了变换，在紫色之间出现了一丝丝金色，金色逐渐占据了紫色，魔丹的旋转变得开始缓慢起来，变得有了节奏。魔丹不再是圆形，更是从萧炎的丹田之处缓缓上升，直至来到了胸膛的右边。魔丹开始生长，像生命一般迅速孕育。当一缕金光从其中传出的时候，魔丹已不再是魔丹，而是化作了一颗心脏。坚实有力的心跳声从萧炎右边胸膛传出，和左边的心脏节奏相同，跳动的速度频率都一模一样。这颗魔心便是我最强传承了，它的力量几何取决于你战斗的强弱，战得越狠，这颗魔心便是定会给你足够的支撑。老师，天河魔君的声音缓缓传出，原本躁动的魔气此刻宛若化作了萧炎身体的一部分，一种难以言表的力量在右边这颗跳动的魔心上传出。萧炎抬手间，对我却一缕缕魔气便是萦绕手臂，拳头猛然一紧间，魔气便是贯穿到了拳头当中。魔气萦绕萧炎全身的时候，一种暴躁感和战斗欲望也是变得愈发强烈，宛若这一刻自己拥有了无匹的信心，仿佛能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。这不是自信，很多天河魔君的魔气，萧炎在这一刻也是彻底明悟，天河魔君的魔气是血性，一个都不留，源自于最原始的战斗血性，无畏无惧的血性。萧炎眼中战意流淌，感受着魔气带来的心性变化。现在萧炎明白吕帝为何说天河魔尊的传承对他作用非凡，战斗之中心性的重要性无需多言，而天河魔君最强悍之处便是他对战斗的渴望以及不惧战斗。这种心性能够忘却一切，完全深陷战斗当中，唯有在这种状态下才是最为恐怖的。这股魔气随时都萦绕在萧炎身旁，半晌之后萧炎才逐渐平静了下来，眼眸在开合间有一抹灰色从其中闪过。此时
萧炎身上气质宛若再度发生了变化。在之前萧炎举手投足间便是拥有着一股霸气，此刻除了霸气之外，这股魔气的加持下，萧炎变得更加威严。纵然身材看起来平平无奇，但伫立在萧炎身旁时便是能够感受到这一份压迫感。萧炎多谢天河前辈。无极，这里还有许多魔气，我会为你开启一次魔心跃动。老师，你尽可能的吸收，能够吸收多少魔气就吸收多少，反正此塔恐怕在这之后也将永远消失在这世间。天河魔君缓缓说道，言语当中倒是没有惋惜，反倒是释然。这等境界的强者也明白，纵然他们曾经无比强大，也曾差点踏入神之不朽，但即便如此，在浩瀚的时间长河里，不过只是长河里丝毫不起眼的一粒尘埃罢了。萧炎沉吟，下一瞬萧炎便是感觉到右边的魔心忽然开始加速，速度越来越快，越来越快，心脏跳动的声音在周遭安静的环境之下异常清晰，且非常有节奏。萧炎也是在这一刻猛地睁开双眼，只感觉胸膛有一口烧心的怒气。萧炎也是忍不住仰天发出一声冲天怒吼，吼声雄浑，如同凶兽震慑人时所发出的怒吼声，蕴含着怒气压过壁。随着魔心跳动的速度越来越快，周遭更是能够非常清晰地听到沉闷的声音响彻周遭。而与此同时，整个杀戮之塔内蕴含的磅礴魔气便是朝着萧炎疯狂地涌来，魔气倾泻一般地朝着萧炎体内灌注而去，疯狂地涌入魔心当中。而魔心似乎也随着魔气的涌入，跳动的速度不仅越快，且越加的有力了。萧炎也是听从天河魔尊的，能够吸收多少便是吸收多少，敞开了吸收魔气，且并不知道魔心有无上限。萧炎此时只知道疯狂地吸收。不过就在磅礴魔气涌入的时候，萧炎便是发现随着魔气涌入他体内，竟然还有浓郁的神之元气。原本萧炎如今提升的速度已经来到了瓶颈，纵然有磅礴的神之元气，萧炎凝聚元气星辰的速度也是已经达到了上限。当然除非在特别的情况下身体都变得暴躁，让上限变得更高。你就成能了。不知道是不是魔心的跳动，萧炎左边的心脏也开始加速，这是源自于内心躁动，魔气让萧炎都亢奋起来。既然如此，那便最好借此突破到九星斗神巅峰吧。萧炎眼中露出坚毅之色，此刻的他已是不管什么上限，反正元气和魔气涌入体内，他便只管疯狂吸收，且不管能够留下多少，只要竭尽全力，便是他现在唯一的念头。